梦开始的地方。我们好久没有搞那种简单方便的家庭调酒了，今天就来调一波可乐调酒，糖分、酒精、咖啡因三倍的快乐。今天是一个没有门槛的，人人都可以学得会的可乐调酒。那你们平常是喜欢喝可口还是喝百事呢？那么问题就来了，如果说到可乐调酒，大家会想到什么东西呢？ Long Island Ice Toddy。 怎么嘛，好笑吗？有那味了，有那味。该不会现在弹幕飘的是舒服了舒服了舒服了吧？ Long Island Ice Toddy。 好，长岛冰茶很简单，六大基酒里面不要棕色的两个，白兰地跟威士忌，然后四款白色烈酒啊，再有一个就是利口酒里面用了很多的宽酒均度橙酒，就全部都balance。一样啊， tequila 要放少一点，不然你整杯的味道会被 tequila 给抢过去。一年过去了，你还是不喜欢 tequila 吗？陈酿的会好喝很多，但是陈酿的贵呀。好，大家看我的迷你宽酒啊，好得劲儿啊，这么小只。然后补一个酸甜，这是白糖浆，给个10。酸就是柠檬汁15。我大胆预言一下，等一下你摇冰的时候，薯条会跑出来。喂，薯条出来了！你怎么来了呢？来给你看看。没有，有烈酒跑泡哦！哎呦呦呦呦呦呦！冻过的冰的杯啊。满杯快乐，这就是长岛冰茶茶的意思，它可乐补上了茶色，给它提拉一下。最后切个好好看看的柠檬角丢进去，来喝一口了。就我的身体接触到酒精的那一刻，它就整个愉悦起来了。好久没喝了这一杯。你傻猴子！这里还要给大家讲一个家庭调酒的概念。家庭调酒就四个字嘛。不受控制了，薯条。家庭调酒其实就四个字，冰块拉满，比例随意，好买就行，绝对好喝。这是什么烂打游戏？冰块拉满的酒，然后温度合适的，基本上都不会难喝到哪里去。好，留一口。哎呦，好大方哦。哦呦，那肯定不。然后第二个也很简单，朗姆可乐 Rum Coke。阿瓦纳七年，推荐大家用陈酿的朗姆好一点，因为口感可能丰富一点。实在没有用白朗姆也可以，就按自己喜欢的比例。然后就可乐也是加到你自己喜欢的量，柠檬汁也是的，我不喜欢那么酸，我就加那么一点点，就随便 stir 一下。实在没有 bar spoon 的话，你可以。然后也一样，如果是朗姆跟可乐的话，它就会纯甜了，所以就加点酸的，像柠檬啊，然后最后丢个柠檬角做。装饰家庭调酒 Rum and Coke 自由古巴。接下来就是 Whiskey Coke， 那最出名的肯定就是 Jack Coke， 但是我们没有杰克丹尼，我们就有请他的表哥老金病。也是很简单，就随意倒你喜欢的量就好了。注入快乐，迷你罐的可乐好适合调酒。对，然后一个清零角，就这么挤一挤，往里丢。不要 stir 吗？在口中 stir， 忘记了吗？确实还需要 stir 一下。除非你一口把一杯都喝完。那是胃中 stir 好不好？要么你口有那么大。像这个我刚才可能下重手了，这个就酒感重一点，酒感重一点，你等一下补一下可乐就是了。很多人私信问我说，这个东西加那个东西比例多少，用这个气泡水换那个气泡水可不可以，其实是很随意的啦，制出适合自己的就可以了。然后酒谱上面你就知道大概威士忌配可乐会很好喝，朗姆配可乐会很好喝，知道这些大方向的点，你在这些基础上做变换也没有问题。
苏格兰威士忌里面，黑牌是一个很实用的酒，适合的场景非常多，而且它的质量是过硬的，而也是比例随意嘛。你们知道这个瓶口的小球干什么用的吗？喝完之后的彩蛋就可以取出来玩。取出来给薯条玩。这个小球呢，其实是用来控制流速，并且可以反灌装。stir 一下，轻拧脚，把手抠掉了，很后期。我的 champion 抠不掉呀，我没那技术。是不是可乐调酒都加青柠啊？单喝可乐会太甜，对吧？又要讲到那个字了。在鸡尾酒的设计里面，酸甜平衡是一个很基础的点，你自己在家里也可以试一下，你最喜欢糖浆跟柠檬是一个怎么样的比例。我自己的话就是喜欢一半一半。好轻松。在酒吧调酒师会做完一杯然后喝一口再递给你吗？你就是这么对待我的吗？平常你喝我的酒，我叫你点的时候还少吗？我每天晚上都服务你。不要用丹麦，丹麦太贵了，用一些便宜的调和就可以了。感觉四杯，我觉得头有点晕了。你就觉得很好入口啊，你喝着喝着就一拍脑门喝大了，喝甜甜的好入口，这就是迷惑性。你喝两杯长岛冰茶 OK 吗？我不会点两杯长岛冰茶。我们在这过去的半年都没有点过长岛冰茶吗？你是不是讲话有点乱乱的？你是不是喝多了？好，第五杯跟常规的不太一样啊，是用一个苦酒。意大利人的利口酒特别的出名，特别是带苦味的这种苦味利口酒，像 Amari、Apollo 就各种草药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啊，我最喜欢的一支利口酒没有之一就是 Campari。能吃苦的朋友呢，特别推荐你试一下 Campari 啊。不太能吃苦，喜欢那种橙香味带一点点苦的味道啊，Apollo 特别适合你们。我呢，每次都会备很多支在家里，你看永远是会有一支没有开过的。好，你先别走，我再去拿一支。好，你看这是做的 premix 的 Campari 加。Russell Vermouth 加气泡水就是 Americano， 加金酒就是 Negroni。 能吃苦的机会不多，所以苦酒是我特别推荐大家在鸡尾酒这个领域试的一种酒。你是不是没有吃过社会的苦啊？要不是我是你的合作伙伴，我会以为你这一期超多广告。绝壁是个搞传销的。今晚糖分拉满了，挤一挤丢进客。对，好辣好辣。这苦味是那种你喝了会上瘾的感觉，它就是渣男，你不喝你就会想他，但是你喝的时候又觉得他啊好苦啊好苦啊。你是抖 M 吗？我觉得这款不苦啊，可能是因为可乐太甜了吧。真的好喝？不是，是因为我太甜。我觉得 Campari 加什么都会好喝，加白开水也很好喝。矜持一点， Campari 没打钱。好，这五杯喝完又是工伤拉满，甚至我现在有点飘。甜的会掩盖掉酒精味，又因为咖啡因的原因，你会不知不觉的喝多，同时糖分又摄入过量了。所以大家就不要像我一样，不要一次性喝五杯啊。我们好久没有喝那么多一个节目了。对哦，以前拍节目拍的最后都是醉醺醺的。麻烦大家把可乐钱结一下，欧一波可乐钱。欢迎喂喂喂，都看哦。这个不行，我是卡。薯条。